梵蒂冈电台讯，教宗方济各10月3日上午在意大利食物银行基金会成立25周年的机会上接见该组织成员。教宗表示，在饥饿危机中，穷人和移民是人而不是数字，他们应该得到帮助，以重获尊严，重新自立。企业家达尼洛·福萨蒂和共荣于释放运动创始人路易吉·朱萨尼神父于1989年创立了该基金会，目的是回收剩余食物，将这些食物重新分配给意大利各个慈善机构。每天大约有2000名志工在从事这项爱德工作，大约有200万人从中受益。教宗在讲话中表示，饥饿是真正的丑闻，威胁着男女老少的生命与尊严。饥饿创伤不应该被称为不公平，而是更为严重的罪行。你们不要忘记，他们是人而不是数字，每个人都背负着他们的沉痛负担，这些负担有时候几乎难以承受。你们要始终记住这一点，要懂得面对面地注视他们，用眼睛注视他们，向他们伸出援手，认出他们是基督的肉体，并帮助他们重获尊严，重新自立。我鼓励你们，让他们感受到天主非常在乎他们。当天有7000人在保罗六世大厅，还有许多人在圣伯多禄广场上通过大屏幕参与活动。教宗勉励场内外的与会者继续与浪费食物做斗争，将其回收并重新分发给困境中的家庭和穷人。教宗说，世上拥有充足的粮食资源，这也得益于科技的巨大进步，但仍有许多人缺乏赖以生存的食物。这事不仅出现在贫穷国家，在富裕和发达社会中也越来越频繁。欧洲移民潮的扩大加剧了这种情况，成千上万逃离自己国家的难民来到了欧洲，他们缺乏所需要的一切。基督面对饥饿的群众，没有忽略问题，也没有发表一篇如何对抗贫困精彩的演说，而是行了增饼增鱼的奇迹。教宗说，面对饥饿危机，我们可以做些事情，做些卑微小事，小事也有显奇迹的力量。